圣元精装优葱，富含藻油 DHA 和 ARA， 有助宝宝成长发育。宝宝越出色，妈妈越骄傲。观众朋友晚上好，在夏季，副热带高压是我们经常提到的一个天气系统，在它的边缘往往会有水汽输送带来降雨。今天呢，在副热带高压边缘的甘肃中部和内蒙古的西部等地就下了小到中雨，虽然说雨并不大，但是呢，它可以算是强降雨的先遣部队了。明天伴随着副热带高压的东退，降雨的区域呢也会随之向东移动，而且雨势也会迅速加强。在甘肃的中部、宁夏北部、内蒙古的河套地区、陕西北部、山西北部以及山东北部等地的部分地区会有大雨，内蒙古河套地区、陕西北部和山西西北部的局部地区会出现暴雨。一般来说，7、8月份是华北雨水最多的2个月，但是呢，今年8月份到目前为止，华北的降水却是普遍偏少的。像呼和浩特，从8月1号到现在就只下了9毫米的雨，还不到常年8月份的1/10。雨水稀少导致了华北中北部等地出现了干旱，那么希望即将到来的雨水能够缓和这些地方的干旱。在北方，一场强降雨是即将到来，而在南方呢，会出现大到暴雨的地方也不少。在云南的中南部、四川南部、湖南的中西部、浙江南部、福建东北部、广东北部、广西东北部和台湾等地的部分地区有大雨，其中云南南部和湖南西南部的局部地区有暴雨。这些地方呢，需要注意河流和水库的水位，而且在山区和半山区还需要防范地质灾害。到了后天，在内蒙古河套地区的东部、陕西北部和山西的北部还会出现大到暴雨，同时呢，在四川的南部、云南西南部和广东的西南部也会出现中到大雨。一起来看城市天气预报。北京阴转阵雨24到27摄氏度，哈尔滨晴16到26度，长春晴转多云18到26度，沈阳晴转多云19到28度。天津雷阵雨24到30度，呼和浩特中雨15到22度，乌鲁木齐晴转多云17到27度，银川阵雨转中雨18到24度，西宁阵雨转小雨14到21度，兰州多云转小雨17到27度，西安多云23到31度，拉萨小雨转阴9到21度，成都雷阵雨转阵雨24到31度，重庆多云转雷阵雨26到34度，贵阳雷阵雨19到25度，昆明中雨转雷阵雨17到24度，太原雷阵雨19到26度，石家庄多云转阵雨24到29度，济南雷阵雨23到29度，郑州雷阵雨转多云24到31度，合肥多云26到33度，南京晴转多云27到34度，上海阵雨转多云27到34度，武汉阵雨转多云28到35度，长沙多云转阵雨26到34度，南昌多云26到34度，杭州多云26到35度，福州阵雨25到33度，台北多云转雷阵雨25到33度，南宁多云25到33度，海口多云转雷阵雨25到34度，广州阵雨26到32度，香港阵雨转雷阵雨27到31度，澳门阵雨转雷阵雨27到30度。怕上火喝王老吉。北京阴转阵雨24到27摄氏度，